全新的奔驰全款才17万，零补贴达到15万多。这个只是国产的奔驰，进口的奔驰现在已经降到了21万，零补贴18、19万都买得到。成都国际车展是疯了吗 ？A6 居然只要25万了，现在买车还有成都区补3000元，国补1万5，省补1万3，以及抖音专享粉丝补贴2000元。比亚迪大韭菜，有单你就来，1年亏1半，还不值得哟。这下没人怪我了吧？我是这辆车的车主，比亚迪车主。这辆车我是提了7天左右，车已经燃了，整个车已经燃了，比亚迪汉千山翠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看大陆节目，我是美玲。最近中国汽车市场传来的消息让人是瞠目结舌。成都国际车展上，奥迪、奔驰、宝马等这些曾经是高高在上的豪华的品牌，居然降价到白菜价。全新奔驰 C 级裸车19万就能开走，奥迪 A4 甚至只要17万。然而呢，即便是这样的跳楼价，销量依旧惨淡。有人说，中国汽车业的恒大时刻真的来了。近日呢，有博主表示，豪华品牌宝马、奔驰、奥迪等已经走下神坛了。车展上，他询问销售员奔驰 C 级的价格，销售人员的回应称，如果选择最便宜的版本，全款或贷款都可以操作。目前最低报价大概在25到26万之间，而且呢还有优惠，价格可以更低。其他豪华车型价格也在下降。裸车 C260L 现在最便宜多少？贷款的话19左右的一个裸车价。A4 现在多少钱啊？像入门版的，如果做分期，厂家金融现在可以在17万左右的样子。17万左右买奥迪 A4L。Q5 现在多少钱 ？Q5 一样的啊，入门版的22万多。22万多。3系多少钱了？3系的话，现在价格25.6，落地25.6啊。要是贷款的话呢？这个贷款，因为现在贷款跟全款基本上没差异了。在车展现场，负责批量供车的 Zcar 公司直言，原因其实很简单，中国汽车数量已经远远超过了需求。行业调查显示，大多数经销商都在亏损经营，库存爆棚，车企却还在国有银行贷款扩建工厂。因为在前不久，这新京报已经实锤了，全国汽车库存量是暴增高达350万辆，创造了近2年历史的新高。什么概念？就是车企库存直接堆成了停车场，重点是0公里二手车暴增，很多都是5折和6折。现在是大批量的新车改成了包牌包税流入到二手车市场，直接当二手车直接甩卖。你要知道，1到4月份是上半年买车的一个爆涨点，车卖的非常好，该买车企业的勇士都已经买过了。但你看7月份，合资车销量是集体暴跌，一是涨价导致，二是取消了高息高返。小本田销量暴跌30%，我建议直接退出中国市场就得了。你看那个宝马也是只卖了4万多，对比6月份跌了是近1万台，奥迪下滑1万多台车，尤其是油车里面的鼻祖奔驰也是挫骨扬灰，销量骨折，销量暴跌40%。7月份豪华车零售量只有17万，环比是下降了29%。即使当下很多车价格将爆炸，但是销量呢也是非常惨淡呀。这回汽车真的要大降价了，你听我分析分析啊。第一个原因呢，国家这个政策补贴没有了，就是部分城市有呢也缩水了。新车主要买车呢贵了，他欲望也不足了，厂家大量滞销，他不掉价怎么变现呢？第二，所有的车企呢都有银行贷款，马上到年底了，他必须得还银行钱吧。所以说呢，车积压多，就是赔钱他也得卖掉，好借好还，再借不难吗？第三，11月份无论新车、二手车、对俄贸易出口这些，因为排放量关税上涨，它一定会滞销，卖的要慢了，没有以前量大了。你想想，俄罗斯有穷人呢，他那边涨价，他买的慢，他滞销，咱们国内一定要掉价。顾问公司 Alex Partner 预测，在中国现有的129个电动车品牌当中呢，能够活到2030年的可能只有15家。长城汽车董事长魏建军更直言，汽车行业的恒大时刻已经到来。世界大型企业联合会的首席经济学家也警告，产能过剩与价格战正在互相强化，整个行业正在陷入恶性的循环。财报同样是触目惊心。2024年上半年，30家上市车企的净利润总和才377亿人民币，而丰田一年就能净赚2200多亿。那么为什么会走到这一步呢？
但在于政府的政策导向。过去10多年，中国政府不断砸钱补贴新能源汽车，从2009年到2017年，又是巨额资金投入，又是发展规划，地方政府更是为了税收和就业，不惜低价出让土地，拼命引厂建厂。那么结果就是2024年全国汽车产能高达5500万辆，几乎是市场需求的2倍。产能过剩的另一面是价格战的惨烈。中国汽车流通协会的调查显示，只有30%经销商还能够盈利，大多数人的卖车价格比成本要低20%。为了完成任务，有的经销商宁愿给高价回扣，甚至是亏本甩卖。还有厂商虚报销量，未售出的新车被包装成0公里二手车，流向了灰色市场。更有成千上万的全新汽车被丢弃在所谓的汽车坟场，场景是触目惊心。在昆明的一座大山里，竟然停了几千上万台的滞销新车，而且整一个大山密密麻麻，全部都停满了，这些车都难以逃脱被报废的命运。来，兄弟们，请看一下，你感觉壮不壮观？谁在说新车的价格会涨价？不可能的事情，兄弟们。以我估计，5年以内，别说新车了，二手车通通都是废车。因为现在的汽车更新速度太快，二手车根本消化不了。请看一下这个山上，全部停满了，全部都是新车，即将滞销的新车，而且这些车子在原来都是一车难求的，遥遥领先的销量的车子。在这样的背景之下，全球最大电动车制造商比亚迪的困境就显得更具代表性了。自今年5月以来，比亚迪在中国国内的交付量比去年同期下滑了10%，打破了连续增长的神话。8月份财报显示，公司净利润3年来首次季度下跌，跌幅高达30%，股价应声下跌了8%，一天之内蒸发了超过60亿美元。短短的4个月，比亚迪市值蒸发了大约是450亿美元。那么更引发关注的是，股神巴菲特近日清空了手中所有的比亚迪股票，这举动立刻引起了轩然大波。最近呢，在持股17年之后，美国著名的投资家沃伦·巴菲特旗下的伯克希尔·哈撒韦公司呢，终于彻底退出了中国电动车巨头比亚迪。这举动也就意味着这段备受关注的跨国投资正式画上了句号。伯克希尔方面也证实了这一消息，公司已将所持的全部比亚迪 H 股清仓售出。比亚迪方面目前尚未对此做出任何回应。外界都认为，业内人士已经看到了比亚迪的艰难前景。比亚迪被巴菲特清空所有股票，我觉得巴菲特应该跟我有一个核心的问题嘛，就是不拿今年做对比，我们拿2024年做对比，比亚迪的整体的利润达到403亿啊，但却令人匪夷所思是如此高利润公司去疯狂的使用延长战期，还有广泛使用商票这样的金融手段来推延付款啊，逻辑上存在着绝对冲突，是在商业上不可能同时存在的两极现象，这才是问题所在，各位啊。日前，外界甚至传出比亚迪已悄悄下调2025年的销售目标，从原先的550万辆降至了460万辆。核心问题在于政策的变化。过去呢，比亚迪靠低价策略和政府的巨额补贴迅速崛起。但是自从2022年底补贴被退坡以后呢，消费者购车成本上升，车企只能靠价格战来换取销量。2023年，比亚迪凭此赢得了市场。但是如今呢，当局开始收紧监管，限制过度降价，它赖以生存的优势反而被削弱了。那么更为严峻的是现金流的问题。监管机构要求车企必须在60天内支付供应商货款，而比亚迪过去的平均账期是275天，缩短支付周期，让资金链瞬间紧绷。海外市场虽然带来一些利润增长，但欧美正在酝酿对中国电动车的限制政策，比亚迪的出口战略前景也是蒙上了阴影。那么与此同时，国内市场供过于求，新车型延迟推出，更加剧了投资人的担忧。回顾比亚迪的发展，从1995年一家电池厂起步，2003年跨入了汽车行业，2016年重塑品牌形象，再加上北京的巨额补贴，一度成为了中国新能源汽车的领军者。
但是正遭遇前所未有的考验。而且呢，整个中国汽车行业也面临着一个根本的矛盾：政府要保就业、保税收，车企却要盈利、要生存，这种矛盾几乎是难以调和。未来中国汽车业会走向健康竞争，还是继续深陷内卷的泥沼？这不仅关系到比亚迪的命运，更关系到整个中国经济的稳定。另外呢，雪上加霜的是，比亚迪的市场口碑也是频频受损。最近，一位汽车维修师在社交媒体上爆料，在维修一辆比亚迪秦 PLUS 时，拆开压缩机后，竟发现内部出现了罕见的化学反应，不断的冒着白烟。哎呀，我这修个车都修出花来了。这是一台比亚迪的秦 PLUS， 空调坏了。我说那空调坏了就修呗，拆压缩机，哪儿坏了修哪儿，对吧？压缩机拆下来了。当我们分解的时候，我见到了我这从业20多年来从来没见过的一幕，来给你们看看。烧糊糊的得了，还找我呢？不是烧的，它就是这个起对反应这东西。不知道这个东西是啥？修车这些年了，头一次见到这样的压缩机。这里边关键是啥呀？这抹不进去了啊！这啥玩意儿啊？完了还冒烟儿，关键这个烟儿它不停的在产生。你吹口气儿，你吹看能不能吹？啊，你看，吹没了吧？一会儿又出来了。哎呀，啥味儿啊？这啥味儿？这会儿也是，你看这烟又出来了。你这起反应白了，吹完有反应就白。我操，咱不能修中毒了吧？这个一浇水就冒烟。那么还有网友表示呢，20几万买的比亚迪，2年还不到，一个夏天而已，方向盘直接掉皮了，这质量真的太搞笑了吧？连个面包车都不如，这样的车谁还敢买呢？你看你们这个质量问题，这个方向盘天气太热了，直接就热化了，你看一麻，全部都坏掉了。这个怎么处理？我让你们看看这比亚迪，22年到现在已经买了3年了，我让你们看看我他妈换了多少东西了啊！现在换了零部件一辆车了。前2天啊，看这雨刮器，看到吗？这个油漆爆漆了，他妈整片的脱落，看到吗？这雨刮器应该是最基本的东西吧？它这上面油漆它能整片的脱落啊！你说这质量有多垃圾啊！不要说我喷比亚迪啊，这车是我自己买的。我实话实说，如果我这脱离现实去说话，那我这黑，这你们都看得到，不要我说是黑他的啊，看到吗？整片的脱皮啊，这个异响换过了，这个门把手感应不到车钥匙换过了，后面这尾灯好好的不亮了，换了，车里面啊。到车里面看啊，这个座椅记忆不了，模块换了啊，鼓风机异响换了，座椅异响换3遍了，现在还是异响啊！你想想，现在3年的车跑了快4万8了啊！看我现在他妈换了多少东西了啊！到现在你说换了多少东西了？换了东西能他妈传一辆车了啊！比亚迪的车坚决不能买啊，因为它会随时把你丢在荒郊野外。现在是北京时间2025年的2月24日晚上8点，坐标是杭州市青山湖景区，开的是比亚迪的宋 PLUS， 车就这样无缘无故的出现故障，扔到了地下车库里边。地下车库荒无人烟，两边都没有使用电源，油也是满的，电也是满的。打开车就是显示你一直有这种外接电源，外接电源也在，然后车还不能启动，踩住了刹车，看点启动键完全没有启动，重新启动，一直就提示你什么，请断开充电枪，将车辆启动后挂档行驶，没有插充电枪的状态，
打电话不接，怎么打都不接，打了多少遍了？400-830-336，没有人接，看全盲，看到吗？请按1。如需。时间又过去了1个小时，现在车辆已经仅剩20%的电量了。景区的地库里面非常冷，接近0度，了无人烟。我们不知道应该怎么办。网友还记录了更多关于比亚迪车自燃自爆发生危险事故的画面。好的，今天就和大家聊到这儿了，请您记得点赞、订阅、留言，并且分享给您的朋友们。感谢您的支持，我是美玲，我们下期节目再见。